有机会我赞助我们正好，我们谢谢大爷。好，现在进来了，进到我们庙庭广场是我们的神教班，神教班。好，现在进到庙庭广场的是我们清泉堂的前天上帝，前天上帝，中间不要站着，中间不要站着，好不好？ 接下来是我们龙安宫的电金三太子，带领我们发财母亲的，请赶快到我们东宫路我们庙庭广场的左手边来领取发财母亲，来领取发财母亲。